上条视频说到，两个人两台车从大连出发，一路向北。我的同伴今天行程是到达丹东，然后整顿休息一晚，后续向沈阳方向走。那我今天的行程是到达吉安才能整顿休息。路上他的车有冷气出了问题，开始漏机油。我们决定先撑到丹东市内，然后他找地方修车，我继续北上。我想去没有人像个我要过什么红绿灯左转了？你搁哪儿呢？啊，是左转这块儿呢。左转完右转，我晚上就行。为啥是给右边这口1950便利店？有这块能进去，打门票。这个坐在那块儿。现在就出发。那我就走了。你看你搁哪儿住吧，不行你先找个住个地方，完你溜我说的呗。拜拜。我他妈路线我找一下，我到哪儿来着？我他妈台湾是一半吗？我操，这也是过来摩旅的。我路过，我送我朋友过来了，我之前看过了，就不在这儿停了。你去哪儿啊？停不了，应该你不行，停上边吧。走过去可以啊，那块有个1950便利店，你给1950便利店买门票能进去。桥我不知道，但是你想进里头看，你可以从这儿过去。还有260公里。鲁 F 是哪儿的？这哥们我操！鸭绿江断桥这儿了。我朋友到这儿结束了，然后我继续前行，也不是结束了，他只是往另一个方向走。我还要继续往远走。今天应该还有200多公里吧。继续出发。告别了朋友，接下来就是我的孤独之旅了。一个人北上，一路无言。前面和朋友一起骑得太开心，一直没有关注油量。油量报警很久了，我本想继续前行，什么时候遇到加油站什么时候再加油。结果遇到一个上坡路，车辆开始抖动，供油不足了。我意识到剩下的油量不多了，必须尽快找到加油站。重新规划好路线，我高档位低转速，用最省油的方式前行。我可不想推着车去加油站，车加上行李足足有250公斤以上。在禅语摩托车维修艺术中，有一个常常被讨论的话题，那就是古典的和浪漫的冲突。古典意味着理性，它告诉我油量已经不够了，必须慢下来。浪漫它意味着感性，它让我感受到慢下来以后，周围的世界变得如此的安静，如此的美丽。在这段漫长的旅途中，古典和浪漫本就是对立的，我应该做什么和我想做什么总有着无形的拉扯。应该做的事，它带来的是实际的回报；想做的事，带来的则是内心的愉悦和享受。可是此刻，在这片隔离网鸭绿江的照映下，他们达成了共识，我慢下来了。古典的理性让我控制油量，浪漫的感性让我沉浸在眼前的景色中，观察、呼吸，享受着一切。
哎呦我的妈，好像是听不到了。这景区叫什么名？虎山。虎山啊。加完推出去啊，不能在这打虎。啊好。行，这样吧。行。微信你还是微信？微信。微信跟女朋友凑整呗，就这样啊。女朋友凑个整。不用凑整，不用，这可以了，可以。嗯。我他妈没油到啥地步啊！一串一串的，给3000段就给不上油，我操！我嘎叽50往这跑啊，正好跑到加油站。刚才算了一下油耗，是4.7，我这个油箱是20升的，上次跑了370公里，也算是极限了。我目前在火山长城，中国的3条边境线之二。G228 和 G331 也是在这里完成了首尾交接。由于前段时间下大雨，这里的路都受损严重，大部分的路都是重新修过的，少部分的路还在继续施工中。在新修的公路上骑行，让我的旅行体验提升了不少。着的在路上的，你要走吗 ？Via Via， 易碎的骄傲着，那也曾是我的模样。沸腾着的，不安着的，你要去哪？ Via Via， 谜样的沉着的故事，你真的在听吗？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我曾经失落失望失掉所有方向，直到看见平凡才是唯一的答案。但你仍然还在幻想你的明天 Via Via， 它会好吗？还是更冷？对我而言是另一天。我曾经毁了我的一切，只想永远的离开。我曾经堕入黑暗，想挣扎无法自拔。我曾经像你像他，像那野草野花，绝望着也渴望着，也哭也笑的平凡着。
走这三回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我曾经失落失望失掉所有方向，直到看见平凡才是唯一的答案。我曾经回到我的一切，只想永远的离开。我曾经堕入这黑暗，像挣扎无法自拔。我曾经像你像他像那野草野花，绝望着渴望着，也哭也笑的平凡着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我曾经问遍整个世界，从来没得到答案。我不过像你像他像那野草野花，冥冥中这是我唯一要走的路啊。时间无言如此这般，明天已在眼前，风吹过的路沿远，你的故事讲到了哪？故事到这里并没有结束，遇到了新的问题了。射灯不亮了，原厂车灯的光线也异常微弱，完全不足以支撑我在夜路上行驶。太阳已经下山，尽管天还没有完全黑下来，但我知道不检查一下就不安心。我停下了车，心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我不是专业的维修师傅，只希望是某个小小的线路断了，这样我还可以自己修好它。于是我停下了车，开始检查。在禅与摩托车维修艺术中，古典与浪漫是一直贯穿其中的两个元素。古典代表着理性，它是修车，是技术，它是对问题进行理性分析和解决；而浪漫则代表了感性，它是旅行，是自由，是追求人生的意义。这两者本是对立的，修车和旅行，理性和感性，它们看似无法融合，但实际上他们在我的旅程中找到了冲突与和解。每一次维修都是我与生活之间的调和，每一次旅程都是我与自我的理解和释然。理性告诉我油量不够了，慢下来，而浪漫却让我发现慢下来之后，周围的世界变得如此的安宁，心灵也随之得到了释放。我曾对自己要求极高，忽视了情绪的存在，遇到问题时总是无法原谅自己，陷入自责和焦虑。但随着这趟旅行的进行，我开始学会允许自己犯错，接受问题的存在，并不急于解决一切。就像这趟旅程，我的计划本来困难重重，对我和摩托车都有着很高的要求。我也学会了接受失败的可能，这并不意味着放弃，而是学会在困难面前放下执念，接受自己，用更宽容的心态去面对每一个挑战。我检查了射灯的电路，发现线路并没有问题，没有损坏，心里的焦虑感更深了。我知道问题一定还藏在某个地方，于是我开始回忆，想一想之前都做过哪些操作，哪些行为可能影响到了射灯。渐渐的，我想到了尾灯的常亮问题。摩旅前我曾去维修过，维修师傅把 ACC 线路修好，但并没有把无线充电和射灯的 ACC 重新接回。射灯的 ACC 线路依然接在刹车灯的线路上。我的天，我终于明白了问题的根源，原来一切这么简单。我拿出工具修复了射灯的线路，重新接回了 ACC。 我把问题都解决了，准备收拾行李继续出发。正在我收拾行李的时候，远处赶来了一个摩友。去哪儿啊？啊？我往吉安走。你呢？今天要到吗？啊？我问你今天要到吗？今天要到啊。车灯坏了，刚收拾好。车灯坏了。嗯。你这去哪儿？我明天到吉安，我刚刚要是了。对对对。
我也准备走3天1，但是我不着急，我就慢慢走。你这带了帐篷吗？带了帐篷，因为预算不够嘛，就省点钱了。我也是带了帐篷。我就边收拾边跟你聊了。哎呦我操！刚他妈收拾。那你今天露营吗？我看看有没有合适露营地吧。大连走了吗？大连走了，我从烟台坐轮渡到大连。我最终点要到漠河，然后我现在查漠河那边好像晚上零下了，15度吧。你也到漠河？你也到啊？我计划是到漠河，家有地方露营吗？所有地方都没有选那么细，我就大概查一查露营地，我就知道先有一个。我剩下的不管去哪呢，不行找个公园、停车场，随便一宿就行了。我这是380排量，没啥用，跟你一样，巡航也是80。这个100公里油耗多少？我今天刚加油，算了一下，4.6，这是我目前骑的车骑2年来最低的一次了。加个微信呢？那微信我可能得赶路了，因为我这边。你赶路吧。我找你吧。你这个要过去还得好几个小时，4-5个小时要的。起码得3个小时。哎呀，一个线，配个叉记一下。我先走了，我这明天还得起早呢。明天我的目标是跑1100公里，但我不知道能不能跑完。加油！你也加油！走了，哥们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注意安全啊！分开之后，我们也是聊了很多，互相分享着彼此摩旅和露营的状态，也向他打听到了如何露营。他给我推荐了个小程序，上面有很多露营地，每个露营地还记录着是否有水、有电等信息。车灯修好后，我继续前行，一路行驶了3个多小时，大部分时间是山路，路途荒凉，村庄寥寥无几，几乎没有烟迹，只有发动机的轰鸣声和风吹过头盔的声音，是这条路上唯一的声音。我一个人安静的骑行，耳机里播放着歌曲，视线只集中在灯光照射的地方，除了前方的光亮，其他都是一片漆黑，什么也看不清。黑暗吞噬了一切，我不知道时间，也不知道路程，我只知道的只有眼前的黑暗和前方渐渐来临的迷雾。山里开始起雾，湿气渐渐落在风挡上，形成了水珠，视线变得模糊不清。我不断擦拭着风挡，但每次擦完，手套上的湿气又被风吹得冰冷刺骨。我咬紧牙关，强迫自己继续前进，尽管寒冷让我手脚冰凉，心里却依然坚定。终于我看到墙上写着一行字：西安最美，因为有你。这一行字在黑暗中像一道亮光，突然点亮了我整个人的心。可算到地方了，简单收拾收拾，总结一下今天的事儿。这房子，这叫什么榆林镇呢？叫什么镇的？哎呦我去！然后看这个民宿，我就问了30块钱，这么大的房子，房间就我一人，然后我就不搭帐篷了，来一晚上吧。正好我那个笔记本没电了，我得充电，所以我需要插排。我本来合计加个油，完上加油站，我跟人蹭一下电，我说能不能用下电，到时候给笔记本充个电，因为我要导视频嘛。哎，那现在看不用了。然后吃的一会儿我煮点泡面。这房间就是没有卫生间，没有洗漱，那无所谓了，不洗了。先整点吃的吧。
哎呀，今天回来呀，有点冷了。前面经过一段有1个小时全是山区，一个人没有。卡住，整个泡面吧。好多东西我都得重新收拾收拾，因为今天好多东西拿着不方便，有些东西放到拿的方便的地方吧，其实我又不需要。衣服裤子我得调整一下了，至少裤子我得调整了，明天我得穿厚点。然后裤子还有啥？哇，今天来一路想了好多，那会儿想不起来了。哎，今天还遇到个摩友，他是从江苏来的，然后从烟台走海到大连，然后往这骑。人家是时间够，不赶路，不像我。现在导视频呢，把这视频都导了，一会儿连个 WiFi，把视频都传到云盘上。我这电脑空间太小了，然后这个硬盘才1个T， 能不用就不用了。这手机应该先不用充电，84还够。然后这个是相机的电池。充个电吧，耳机充电，耳机必须得充了，不行了。然后充电宝，我一会儿如果视频导完之前，耳机充完电了，我就给充电宝充上，不然充电宝就不充了。明天搁车充吧。哎呀，现在先导视频吧。然后一地的狼藉，我也真的懒得收拾了。太困了，昨天没睡好，今天跑了10多个小时。明天我得把东西收拾收拾了，不能再穿那身了，这身已经冷了，得把更厚的东西穿上了。哎，大概就这样吧。4个人的位置，就我自己，我睡哪个都行了。哎，今天回来有一段路啊，那家伙跟无人区50多公里的山路，完了，一个人一个车都没有，跑一个点儿，跑吧，路过村子啥的，村头路边蹲个老太太，挺吓人的。晚上啥也看不着，就这点不好。再一个吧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山参，什么野生山参培训基地呀，那家还好几个 A 呢。大景区也看不着。当时路过那会儿吧，他有个亭子，本来想给他亭子露营来的，后来没录，和他赶时间。哎，晚上跑就是他妈的看不着景，不然呢晚上跑挺好的，可安静了。我有时候挺喜欢晚上一个人跑，安安静静的，路上没车没人的，反正射灯够亮，跑个60-70视野够用。就这样吧，反正没啥洗漱的，就是只能拿湿巾擦擦脸。然后刚刚吃了2袋泡面，然后泡面是给鸭带的嘛，给鸭带的完了，他妈忘带筷子了。哎呀，忘带筷子，我就买一筷子超市。哎，还有啥说的？哎呀，今天那个到6到7点在这儿起雾啊，全是露水，我不知道是雾还是露水，就反正应该不是雾，看道还看得清，就是前方挡上可糊了，一层小水珠。明天看看，不
不行，给他弄点啥，别让他有小水肿，啥看不着。风脑那玩意儿高是抗风，他妈的当视野呀。裤子就得把骑行服穿上了，衣服正常穿应该还好，不行套那个衣服，套雨衣。然后书包啥的应该没啥。我这次充满电，起码给我撑2天也行啊。我历经磨难，我依然站在你的面前。看着我，看着我。